这2天上海正在进行大范围的这个核酸筛查工作啊，但是大雨下雨太麻烦了，所以一片片赏花啊，成为一道亮丽的风景线啊。最近呢，根据这个天气预报啊，在今天呢是有这个大风的蓝色预警啊，这个风力会到6到7级啊，沿江地区会到7到8级的东北风，所以这个风是蛮大的，然后雨水交加，所以最近真的是哎呀凄风冷雨啊，这个天气真的很让人心烦。今天夜间呢，雨势将逐渐减小，但是气温会在6到8度低位运行，冷风加冷雨，请大家要注意，持续的做好保暖工作。而这么冷的天气，也竟然会打雷啊！所以这个天里面呢，你要并牢了啊！春寒即将过去，周3和4伴随阳光的全面上线，气温也将逐日的升高，春意盎然的日子又将回来。这一周的后半期呢，气温将保持在10到17度的舒适区间。那春装可以准备出来啊，抖一抖，晒一晒啊，这个熨一熨啊，迎接春意盎然的春花灿烂的这么一个礼拜。